位你们好，我叫厉明霞。即使人生的路上不那么顺利，我也依然满怀期待。毕业后我回到我们市的一个县中职学校，做一个科任教师，但是我不想安于现状，然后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舞台，是想寻求一份助理类的工作，到企业中历练，重新开始。谢谢。郭老师好。你走路好有风韵啊，才25岁，走路为什么会那么风姿绰约呢？因为这是内心比较强大，需要就是想做一个女强人。再走一遍给我们看一下好不好？因为她今天挑了一条特别有风韵和时尚的裙子。你走到那儿，然后牵着她往这边走，看看你们俩谁走得好看。来，去吧，越有性格越好啊。我认书法，我走不好。走一下嘛。走吗？不要害羞嘛。他俩衣服也在，就是很搭呀。你们俩真的穿着还挺像的，对吧？材料相似，说明审美一样的。嗯。对，哎，你是来自哪里？你来四川呀。你呢？广西。离得不远，离得不远。对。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啊。对，我们南方的女子可是很漂亮的。她是你的心仪企业吗？不是。看来情商不用考了，情商不用考了。她是你的心仪企业吗？是。好好好。好的，我会为你留灯的。谢谢。你这上面写的你是想要在南方工作是吧？嗯。为什么不想在北方工作啊？没看出来吗？什么没看出来？我就适合在南方待着呀。跟杨蓉的原因是一样的啊，因为个子太娇小了，嫌北方人个儿太高。对呀。那你到北方你更特别呀。我在天津可是有过沉痛的打击的，沉痛的回忆的。说一下听听。被别人扇了一巴掌。啊？为什么？那我们天津的时候，他那个食堂不是有很大的那个门吗？啊。然后夏天的时候挂的那个门帘是怎么样子的？有天津的吗？挂着一片一片的，是不是？挂着门帘。一片片的，透明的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冬天呢？棉被呀，棉被吗？棉被，对，特别厚，是不是？然后又看不见人，然后我每次拉的话都很沉，然后有一次不小心吧，有一个可能我觉得有1.85米这样子的一个男生，用力一拉，甩到我脸上，所以我很是甩到你脸上，对呀，不是打了你一巴掌，那也是呼了一巴掌了。我发现你很擅长戏剧的夸张手法。对呀，有点表演人格。他的语言，他的动作，他形容问题的那个深浅度，都特别擅长在舞台上演出。对呀，而且我觉得其实个子矮也并没有那么大缺点，我都没有觉得我个子矮是个缺点。但是我觉得，而且我觉得，你想我受伤比你还多呀，我从小个子特别高，走什么咚就撞头。你才被扇了一次，我大概那如果这么说，就有人捶我的头。我就不相信你找男朋友不想找1.8米的。哎，这个倒想。对一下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说，你要是找一个1.8米男生，你挺不方便的。怎么会不方便呢？你不相信试一试。来，李浩洋过来。他1.8米多，来。来，你们两个同病相怜，都受过世界的伤害的人。但是你是身体上的伤害，我是心理上的伤害。你1.8米啊？85。85。好，帅吗？你们俩逛个街，我看看。来来来，牵手啊！你看，你穿高跟了吗？穿了，穿高跟的。林霞呢？虽然说自己是一个活泼开朗的女孩，但是我感觉她自己内心是非常自卑的。其实我觉得你不要总是遇到问题呢，你就心里想问题，对吧？你觉得别人扇你，好像是因为你个矮，其实只是碰巧，
所以啊，其实你是一个外表装作坚强，内心其实还挺敏感脆弱。是的，是吧？能看得出来。谢谢李总。而且我给你打个气啊，我告诉你，就是个子太高真的是非常不方便。其实你这样还不要再说了，再说个子高的问题跟你急。你那也忒高了。来，你今天要面试的岗位是助理类。嗯，对。做助理你干过吗？大一的时候兼职的时候其实是有过的，那时候干的活比较杂。就是有时候也要帮那个人事的，就是说招聘就约人出来面试嘛，或者是帮卖票什么的，就比较杂。你要多少钱？5000加。了解了，两位。他说话的时候其实是语调在上面，然后再加一个压什么什么的压，然后就听起来就会有那个反驳性了。那他适不适合做助理呢？其实如果单从说话上不是很适合，因为我经常跟我公司的同事就讲，说话的语调实际上是传达的内容的50%。就你跟他对方说，你其实个很正常的事情，就是我刚刚告诉你了呀。哎，有没有发现，就是把这个语调一抬上去，再加个压，对方就会觉得跟你交流就不畅了。这个并不算是攻击性，但只是说语言上面还是有一定的保护性而已。好，第一轮选择去过。还有发展的天生我有才。我们进入职场情商课堂。你认为要不要住得离公司很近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是想离得近一点，因为万事开头难。现在如果对一个刚开始入职的时候一个工作人员来说，他离公司近一点的话，他比较方便上下班，或者是比如说紧急加班的话，公司叫的话可以快一点，就能够更快的完成。他是有服务型的人格的啊，虽然没有服务型的语气，所以对于这个题来说，在这个职场上的回答，起码各位企业家听了之后是没有瑕疵的。哎，考一个秘书的常用问题，比如说陈步恒明天要出差去广西，你要为他准备什么？然后请问就是说你要去广东多广西多少天？我大概一般去广西讲课的话4-5天。哦，4-5天了。那你对酒店有什么要求吗？离得近最重要。那你是什么时候出发？中午，我想中午之后，因为我睡得比较迟，就起得比较迟。平时啊，你的生活习惯有什么？就是你比如说用牙刷、牙膏什么之类的，还有饮食方面有什么要求？我就是给你准备那个餐饮啊，有什么的。都可以，不要到广西吃不了虫子，其他都能吃。啊，还有他那个什么时候回来嘛？就是要什么时候的机票，我又给他订好了，什么时候回来？基本上还挺细致，所以我觉得还是蛮细的。就像圆圆说的，你刚才跟步恒的那个交流过程中，你的语气特别不是服务型的语气啊。会服务类的语气吗？您好，谢谢，对不起，可以吗？因为你刚才跟步恒的交互啊，特别像电话客服跟他的这个聊天的话，那个语音语调，其实让我心里都挺堵的，就是跟他讲话，你好像被一面墙推回来的那种感觉。对，所以明霞，我给你的建议是说，因为你本身学的是这个物流专业，而且现在电子商务每个公司都是有相关的业务的，我反而觉得你应该在你的本专业考虑一下。哎，如果他做物流供应链领导的经理，哎，那个助理就可以了，对，就比较好。我觉得还是要结合你的专业。刚才应聘这一轮环节下来，你感觉你做助理的希望是否渺茫？有点，但是我还是想。好，那么在第二轮选择之前给你一个权利，你可以把自己跟一个人捆绑在一起，扣死他，我就要做你的助理，然后看看你能不能打动这个人为你留灯，可不可以？你想扣死谁？这里面还有7盏亮着的灯，也许你的一举一动一言一语可能会感动他，因为你要的薪水不高嘛，5000嘛，对吧？给你一个中层领导的助理还是有可能的。现在是发挥你语言魅力的时候了。我想跟贺东东老板说。啊，你想跟他说什么？你等会儿，姑娘，明霞，我在北京，你要在南方城市，你要想清楚。
你要 cos 的老板一定是在南方给有给你岗位的，也许他就想在北方把你 cos。那可以，那在场有南方给有明霞，你我建议你打破这个吧，不要非要强加以南了，身高对你来说不是限制。来，你还要说什么吗？跟贺老板说吧。说什么？就是我知道，就是你是一个也是很要强的那个女人，就是女神。但是我就是在你的那个简介的时候看到说，事成失败看坚持这句话，我真的非常的非常的信任，非常的内心是非常的相信的。不畏那个艰难，就是能够迎难而上嘛。然后平时的话能够坚持自我的，然后做事有始有终，这是我觉得比较好的一个特点。来，第二轮选择去火流，柯东东会不会被打动呢？还有，还留了两备胎，还有三盏灯。